紫雪姑娘要先赊账，这个人马德昌哄抬扬州严驾，严远夫人紫雪也跟风进场，想要玩一出空手套。你不是严远夫人吗？只要你肯张嘴，咱们就能从总商手里拿到很便宜的盐。紫雪则更狠，她打着阿克战的名义，不但要求盐商低价供货，还要求赊账。低买高卖之下，他们的预盐生意做得风生水起，两位数码也赚得盆满钵满。月清，你说这银子真这么好挣？银子当然不好挣，但有了阿克战的面子，那就不难挣。这个道理自古都是通用的。只不过紫雪赚的这一点，仅仅是在薅老马的羊毛，而他的老爷阿克战已经打算收割马德昌了。这马德昌是不是穷凶极恶了？董王，要是两淮盐区各大盐案盐价暴涨，引起百姓的骚乱，董王怕是难辞其咎啊。这马德昌已经爬上楼了。咱们把这梯子这么一抽，马德昌的梯子必须抽。但在打压盐价进行宏观调控之前，盐商手里还没有捂热乎的银子，让阿克战有些眼红。为了麻痹盐商实现目的，老阿绝口不提哄抬盐价之事，也不指责盐商们趁机渔利。这市面上的盐都涨到百文一斤了，各位年前入库的引盐身价都翻了好几番，这钱赚得太容易了。几位总商一听，心里已经有了判断，八成又要割咱们的韭菜。心虚的马德昌王顾左右而言他，鲍义安表示这场盛宴他没掺和，更没赚到银子。王朝宗则一言不发，直到阿克战点名他方才开口。王某不才，枉测一下大人的意思，是想让盐商在为朝廷做点贡献。还是老王透亮，你就表个态吧。王朝宗尚未表态，鲍义安就坐不住了。对于这次盐业市场的乱象，他早有判断。别急，千万别急，我觉得这个事儿有点悬。刘奶奶啊，听我招呼。老鲍家的所有盐号都没出售，自然没赚到银子。而这套合情合理的说法，居然遭到了老马的强烈反对。你家里囤的那些盐，不也一起看涨吗？只不过是你没有出手，想必是要抿得一个更高的价钱吧。你敢跟我赌个咒吗？这次谁从中取利，谁就断子绝孙。你骂谁呢？王朝宗清楚老鲍没有参与哄抬盐价，但经他这么一闹，他也理清了思路，给了一个按比例上交的方案，赚了就给朝廷交银子，亏了就免了。所有人都觉得这个方案合情合理，唯有马德昌表示反对，或者说更多的是不服气。那盐院夫人跟人合伙做生意，把盐卖给了澡堂子，说是什么特制的御盐，他赚的一定不少。他向朝廷纳税吗？对于马德昌的利令智昏，师爷露出了不忍直视的表情。因为此事无论他反对与否，场上的结局都是注定的。而他又公然打脸阿克战，就更加坚定了官府打压盐价的决心。马德昌的死期就要到了。你这是巧取豪夺！你做什么生意？你懂什么生意？要不是我的面子，这帮盐商会赊盐给你。你这是拿我这张老脸挣你的脏钱。阿克战被马德昌点炮，指责紫雪卖预盐大赚特赚，却不给朝廷交税。面对阿克战的质问，紫雪表示很委屈。我一个女孩子家家的，要收入没收入，要名分没名分，你老阿高兴的时候就来拱人家，不高兴的时候就来轰人家。我凭自己本事赚点银子，求个安全感，怎么了？我就问你怎么了。老阿很烦他这套诉苦理论，但又不知道怎么反驳，生了一肚子闷气的他，对马德昌的恨意又增加了一分。就在阿克战准备动手之前，汪朝宗已经率先吹起了冲锋号。第二天，无数传单在扬州大街上从天而降，这些都是汪朝宗派人散发的，其目的就是破除盐能防疫的谣言。除此之外，老汪还指示管下将盐库所有的存盐投入市场，而且定价要比马德昌的低。广泰盐号卖100文一斤，我们就卖60文，他要是卖60文，我们就卖30文，始终要掐着他的七寸。汪朝宗降价销售，目标直指马德昌，但老马认为老王根本没有多少库存，加之自己发动这场商战的目的不只是为了钱，因此他没有采纳管家降价止损的建议，反而使出做空的老套路收购。汪朝宗敢降价卖，我就敢放手收，只要咱们把他手头上的存盐都给他收干净了，咱们上手做空，盐价自然会涨上来。马德昌敢这么做，显然是兵行险招，因为万一汪家库存充足，他将万劫不复。很快汪朝宗就给了他一个大大的惊喜，老马派出去收购的人回来反馈，老汪家的盐怎么买也买不空。更气人的是，扬州城里到处都在疯传马家囤积居奇哄抬盐价，马家的伙计俨然成了过街的老鼠，只要出现在大街上就人人喊打。老爷，那咱还买吗？买，这个蛇要顶不住，
一切都完了。你去告诉兄弟们，这一仗就是砸锅卖铁，也要给我打赢了。就在马德昌丧心病狂，拿着全部身家拼死豪赌的档口，压死他的最后一根稻草也来了。阿克善得知盐商们开打的情况后，意识到此时正是打压盐价的最好时机，甚至如果再拖下去，可能会弄个官逼民反。于是他吩咐何思胜准备收官，从今日起限定盐价，每斤不得超过20文，每户按人口每月购买不得超过5斤，衙门将保证供应，不要再抢盐了。马德昌彻底崩盘了，盐院衙门的限价令简直是致命一击，不仅打翻了他翻盘的最后希望，更打断了他人格上的脊梁骨。现在的马德昌犹如丧家之犬，那么债台高筑的他又该如何走出人生困境呢？我特地来找你，我是来求你的。马德昌做空盐市的计划破产，曾经风光无限的马总如今已是动辄催崩，债台高筑。为了不至于成为老赖，他只能厚着脸皮央求汪朝宗歇盘。马总上手眼通天，求人不如求己。汪朝宗这是告诫对方要拿出诚意。马德昌挣扎了很久，咬着牙给出了抵押物。湖北的隐案，老马无比肉疼。隐案不仅是地盘，更是销售渠道和永不枯竭的财源。但事已至此，他只能剜肉补疮，全身上下透出一种失败者的苍凉。该花的我都花了，该压的我也都压了，田产地产现银都压给了全物业，我手上只有这湖北的隐案了。我要隐案也没用。老马自然能听出话外音，老汪这是暗示诚意还不够，只能再一次割肉。那我再把我马家3年的盐银都兑给你，盐银我不要了，隐案我也不要了，你就把我这个烂摊子全接过去吧。见老汪就是不予回应，马德昌言辞恳切地表示，如果继续加码，那他必然倒台。两淮有1/3的小盐商给他打工，自己一旦垮掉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多少给我留口气儿吧，让我缓一缓，全当是为了扬州的盐务。不够，还不够。马德昌傻了，开始疯狂卖惨，说自己如同丧家之犬，全扬州没有人比他更惨。老王则表示强烈反对，你说这话说明你根本没有意识到自己错在哪里。那些被你哄抬盐价坑了的百姓，那些被你漠视天灾晾在盐场的灶丁，哪一个不比你惨？你好歹动不着饿不着，他们现在是什么样的生活？汪朝宗表示，当初老马帮助自己修建武亭桥时，是发自真心的回馈社会，而之后你哄抬盐价显然已经背离了这个初心，自己被迫与他开战，不是因为私仇，而是为了扬州百姓的生计。盐商这个群体无论在哪个朝代，无疑都是有钱人，人可以有钱，有钱就可以享受，但千万不要为富不仁，因为有钱人赚的那些银子一毫一厘都是从老百姓身上得来的。这些年我也在想，我们享受的够足够，再这么下去就会天下大乱。汪朝宗之所以跟老马讲这些大道理，就是希望对方能够记住这次教训。但汪朝宗也深知老马是典型的既吃不记打，所以最后主动降低了帮忙的条件。隐案我收了，盐银你拿回去，我只要你3个字，这3个字比你3年的盐银还重。就在我以为老马会问哪3个字的时候，马德昌站了起来，怀着无比沉痛的心情对着汪朝宗深深地鞠了一躬，然后说出了6个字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至此，这场轰动大清的盐商大战告一段落，马德昌输掉了大部分身家，却换回了自己的幡然醒悟。在这场商业斗争中，还有一个人起到了推波助澜的作用，那就是冒牌货全五爷。汪朝宗又会怎么收拾他呢？这个我们下期再说。喜欢的剧友别忘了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实业这里先行谢过了。